二哈发现坏人偷宝宝时，勇斗歹徒，勇猛无比。可当歹徒拿出菜刀后，立马倒地装死，笑死人了。傻狗还挺机灵，第一时间就发现了坏人，于是勇斗歹徒，拼死保护小宝宝。那真是一人当惯，万夫莫开之勇。 小样，当我面偷宝宝，你当我是百事恶。今天让你尝尝本王的厉害！救命！救命！哎呀！小样，不打你个桃花朵朵开，你就不知道花儿为啥这样红。 大哥，慢走啊，路慢点哎，下次再见哎，回见哎，拜拜哎。